马来西亚冠病疫情9月2日最新消息。点击右下角小铃铛，订阅我们的频道。马来西亚冠病疫情9月2日最新消息，最新确诊人数达到20988人，活跃病例人数达到262540人，康复病例人数达到23473人，死亡病例人数达到249人。让我们关注最新新闻。第一则新闻，彰显大马一家精神，医管会将纳入在野党代表。首相伊斯曼沙比里今日主持2019冠病管理特别会议后宣布，未来这个会议将易名为疫情管理特别委员会，同时纳入在野党代表，共商抗疫政策。这是一个集体努力的方式，以牵涉所有利益相关者，确保国家复苏计划能够如期展开，也符合大马一家的精神。朝野合作的最重要条件是政府必须在国会提成反跳槽法案。第二则新闻，沙棘批冠病 ICU 床位超载，全国使用率则是90%。全国有三个州属的冠病专用加护床位使用率超载，分别是沙巴高达126%，吉达121%和霹雳107%。全国1608张加护床位的使用率占90%，而18672张非加护床位则使用了78%。四个州属的冠病加护床位使用率接近饱和，吉雪兰莪99%，吉兰丹99%，槟城96%和柔佛95%。第三则新闻，新增29,88人染疫，莎莎新病例高于雪龙。国内新增2019冠病稍微增加，报29,88宗。其中沙巴与沙拉越的新病例高于整个雪龙地区。第四则新闻，政府规定9月5日起，冠病自测盒顶价19.9元。报销部与卫生部宣布规范2019冠病自行测试剂和售价。从9月5日起，零售顶价为每个19令吉90仙。报销部长亚历山大及卫生部长凯里今天发表联署文告表示，民众对冠病自行测试剂盒的需求将大幅增加下，政府决定控制其售价，以便减轻民众的经济负担。报销部也已经跟利益相关者交涉，包括会晤本地商家和进口商，以制定各方都能够接受的合理价格。文告也说明，两部门也征询了医疗器材管理局 MDA 和海关的意见。文告也说明，这项规定自9月5日起生效，并且受到2011年价格管制及反暴力法令及1961年供应管制法令的管制。两部常提醒，一旦违反规定，商家个人可在2011年价格管制及反暴力法令下被罚款高达10万令吉，监禁不超过3年，或两者兼施。至于违令的公司，则可面对50万令吉至25万令吉罚款。另外，报销部也已经设立一支队伍，以专门接收民众的举报。为此，报销部与卫生部同意，冠病自行测试剂和零售顶价为每个19令吉90仙，批发价顶价则是每个16令吉。而政府设定顶价的测试剂盒，包括通过唾液或鼻拭子检测，并且获得大马医疗器材管局局的批准。第五则新闻，全国接种率增至61%，仅五州接种率未过半。截至昨天，大马46.7%人口或1,524,1655人已接种两剂2019冠病疫苗。根据冠病疫苗特别委员会 JKJAV 在推特发布的资讯图显示，
国内迄今已施打3515,474剂疫苗，其中1993,2137人或61%人口至少接种一剂疫苗。第六则新闻：恒亨沙巴发地后天起加限，国家安全理事会议决，后天起在恒亨和沙巴共八个地点颁布加限，直至本月17日。第七则新闻：今年迄今31万未成年人染疫，7至12岁孩童占1/3。今年1月至8月期间，共有31,074名17岁以下的未成年人确诊冠病，比起去年大幅飙涨。这个数字也是去年未成年人病例总数的24倍。去年共有12,620名未成年人确诊冠病。卫生部今天公布数据，大部分病例来自小学阶段的孩童，年龄介于7岁与12岁。截至8月31日，这个年�龄的确诊病例累计106,823宗。相较之下，去年只有4071宗病例。至于中学阶段的青少年，年龄介于13岁与17岁。所占病例仅次于孩童，累计89087宗病例，远高于去年的4142宗病例。点击右下角小铃铛，订阅我们的频道。